由洛城十八台主办的雅美中秋圆游会，昨天于雅凯迪亚县立公园热闹举行，现场琳琅满目的摊位以及表演活动，还有多样奖品不断的发送，吸引了近5万名的南加民众到场与洛城十八台共度一个欢乐的周末。 来自台湾的宅男女神安心雅更为活动掀起了高潮，大批的粉丝都来到圆游会，有吃有喝有玩，还有机会一睹女神的风采。洛城十八台雅美中秋圆游会在今年迈入第18届，由于当天秋高气爽，一早就有许多民众携家带眷，或与三五好友成群来到圆游会共享盛举。 只见飘散着异国美食香味的各个摊位前，都有大排长龙等待一饱口福的民众。各家厂商则大方分送试用品、小礼物，回应民众的热情，让人人满载而归。捐一个本田的油电混合车，在一定程度上，第一呢 ，Solomax 在华人地区服务华人也已经有5年了，所以呢，在一定程度上呢，也希望在一定的时间有东西可以回馈给那个社会。同时呢，油电混合车实际上也标志了一种节能减排的一个象征。今天我们 Wells Fargo 呢就给大家提供了很多，比如说游戏啊，你可以来玩转盘啊，然后拿很多的礼品啊，大家都很喜欢呢，就很多民众跟我们都开了新的账户，然后呢也给我们 set up appointment 啊，为了他们的 financial success 啊，以后我们都是会过来跟我们做 mortgage 啊都有的。现代汽车最初进来这个市场的时候，大家对他们还是比较不是那么认识，可是慢慢的因为这样子的活动，像 18台这样子的中秋节活动，能够让吸引那么多众多的人潮，那对于现代汽车来讲，在于品牌上面的一个行销是有很大的帮助的。而今年新增加的脸部彩绘、骑小马与迷你动物园等活动，还有寓教于乐的多个摊位，都让小朋友玩得更尽兴。十八台我觉得在我们华人这社区里面，它是一个传播文化、科学和跟主流媒体，欢迎这个亚裔的这些文化非常的有作用。很多的小朋友他们看到第一人首先，他们就觉得非常有趣。 而且很多的小朋友，他们都愿意自己趴在地上，感觉像这个火星车在他们背上去给他们做 massage 按摩的感觉，啊，更重要的是，很多的小朋友他们特别的对这个问了一些非常这个有意义的问题。洛城十八台的主播、记者与主持群也上台与民众互动，许多观众则对十八台常年来深耕社区的努力表达肯定。很好看。 每天下午我就看家里看，你们的电台还不错，很多电视连续剧呢。我觉得比以前好很多，因为华人可能这边越来越多了嘛，然后比较丰富。我希望那个时间可以长一点。而全场最亮点莫过于台湾宅男女神安心雅，一上台就杀光不少粉丝的底片。 第一次来美演出的安心雅，现创了4首歌曲，还与粉丝问答互动，并签名合影留念，让不少粉丝还翻天。安心雅也对受邀参加圆游会感到无比兴奋。其实很紧张，因为第一次在亚洲以外的地方公开的演出，大家都还蛮亲切的，而且比我想象的多，认出我来的人多。对，就还蛮开心的。所以我希望可以有更多的机会可以来，然后可以借这个机会可以四处 走走，可以看多更多美的风景，这样。今年抽中最大奖，一辆全新 Honda Sierra 油电车的幸运儿，是与亚裔友人一同来参加圆游会的非洲裔女子卡斯楚。圆游会最后在众人欢笑声中画下完美句点。